后来，这个天气真热，食西瓜是真解喙焦。有乡亲伫个大卖场买西瓜，才囥一暝，西瓜竟然来补白泡，可能是这个西瓜伫个授粉的时阵拄着落雨，甘水伤多，才会变质补泡。这种变质的西瓜都唔通阁食咯。今年西瓜大出，就今日来调查头，花莲玉里的警方嘛协助瓜仔农来顾西瓜田。日头非常炎，食西瓜上退火，但是有民众伫大卖场买到好亲像掉线的西瓜，才囥一个阴暗，就像安尼冒出白泡，惊到唔敢食。不能吃，对。有的瓜你切开，里面肉是黑色的，不是红色的。摊商研判可能是结果有时阵拄着落雨，变成是甘水瓜，这果肉伫内面烂去变质，才会爆泡。一般西瓜安怎拣呢？摊商表示讲，这个比较沉。这个是里面有裂缝，切开内面果肉有裂痕，现食的不管是甜度或者是口感拢拄好，果若是这种的。这个瓜很清脆啊，就是里面没有裂缝。像这种的会当搁等5天左右，互伊搁再较熟一点啊，会搁较香甜。花莲玉里西瓜真出名，即马嘛进入采收季。这边有13000颗左右。虽然2礼拜，警方嘛会帮忙顺手，避免掉贼头，安尼瓜农的心血才袂白了工。